Game 时光 ，Hello 各位观众，欢迎回来看门狗。我们上次呢已经替我们的那个坟墓碉堡供电了，但是我们在里面有查出一个地区，就是需要来这边取得一个授权，所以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也是 CTS 的范围里面。我们要先找到这个授权码的警卫 ，OK， 要运用我们这个摄影机的啊，骇客的好朋友。哎，那边有个摄影机耶，可以用吗？可我站在这边，他不会逼着我。感觉会，因为离他们好近了，用一下好了，好吧？偷偷找一下，患有吸烟强迫症，好吧？不是这个，继续找。那边还有个摄影机，这个吗？有伺服器授权码，害进他，快点下载授权码！别开玩笑，给我滚出这里！他在跟我说话吗？不要这样子嘛，我没有走进来，站在外面也不行哦。OK， 我们现在侦测哦，旁边那个啦，在旁边。好了，他好像一直要我出去。好了，我出去我就去，不然等下再开枪打我，好不好？还有别的地方吗？可以这样子混进去吗？可他那个都有外面都有那个巨马、欸，我是走进去也没办法爬进去。你必须离开，我直接挂了他好了啦，好吧？直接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给他死，好不好？应该没有人发现，我趁机跑进去。OK， 哎呀，不小心点到炸药了啦，看来要开打了，好吧？直接开打吧，换枪啦，换大枪。来打吧，直接打！哎，没发现哦，是吗？是没发现吗？有，来了一个，直接给他进去。哎，获得新枪，我们拿到新枪了，哥布林突击步枪，感觉还不错，比我们的 AK 好用。打打，这么近还打不准。啊，他叫增援，你在叫增援哦 ？We need help，、啊、来不及了，先把他打掉，快点！还 help 嘞，在这边，我记得这边呢、啊。来，直接锤击了。哦，我们这次蛮有效率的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，我们都剩下那一滴滴滴血，慢慢打，慢慢打，稳住，稳住 ，hold 住气，在前面而已，二十几公尺，出来，投出来，打爆你 ，OK， 杀死了，杀死了，还有几只，前面有一只，右边，来，哎呦，哦，我血迹斑斑了，小心一点啊，不然这样进来就功亏一篑了，准备侵入 ，OK。哦、又要用这个了，奇怪了，每次我按这个都按错，按 B 哎 X 吗？哎，放大缩小，哎不行，再一次，按错了，在啊这边的 X 啦，我们先让它通电转过来，上面这个要先解开吧，对不对？所以哎不对，先解开这个，两边要先通，哎有了，然后这边再解开，哎怎么没有通？哎？怪咯，再次先解一下好了。哎呦，这样可以了。哎，刚有啊，这样子有了。然后这边再转一下，啊、快点，通了，通了，通了。哎，这还有时候还蛮难的，就是你会一直转，就转一转都转不出来。OK， 剩下下面这一条 ，OK， 通了，嗨进来吧，嗨进 server， 嗨进。OK， 这个不用看了。CTS 正录着你们醒着时刻。对啊，其实你看 CTS 真的是，你要说他正义吗？也不正义，要说他邪恶吗？也有可能，好吧？但是我们需要这一块的区域，你看我们有解得这一块区域的授权了，太赞了！这样怎么才能够害进任何其他的线索里面 ？OK， 所以现在呢，区域授权已经解开了，我们现在离开了嘛？是不是？没错，离开这个大门，算是成功了吧？哦，小任务成功了，所以现在呢？还要再继续，还有剧情，我们继续往下走好了。开这台好了，这台看起来很像肌肉车哦，是不是？开开看，有点难开，转弯好难转哦。那你再拍灯啊，好的跟坏的也差太多了吧？那个等级，不过反正很近啊，我们就直接过去吧。直接 go， 直接 go， 整个城市开始出现一些不寻常涂鸦作品。代表什么呢？青少年开始犯罪啦，暑假到啦。好，有备无患，我们要去解决这个任务。有备无患，看看到底什么任务在这边哦。有备无患，是还要解决谁吗？是一直在解决谁，其实压力也蛮大的。来吧，看一下任务吧。第二章有备无患，所以你现在才知道，少了我的导航，你就跟瞎了眉梁。我们对罗西佛利蒙这个地方有深切期待，结果却是让一群帮派分子给占领了。
跟他们同住在一个屋檐下，对你的社群忠贞不二，否则你的家就要倒大霉了。所以现在我们要侵入这个地方吗？要么同流合污，要么离开。我打算去逛一圈。我们现在要关闭这三台保全终端机就对了，好吧？所以现在要侵入这个大楼里面呢，戴米安的 IP 指向里面的某处，所以我必须进入到里面。这现在把这个地方搞得跟要塞一样，我一个人没办法突破。对啊，我就一进去应该就被打得像蜂窝一样了吧？悄悄看他们的网路，所以我们要找那个摄影机了，找看。可是这里太空旷了吧？这里有摄影机吗？看起来没有哎、欸。对啊，从这边进入好了，偷偷的进入，这应该可以进入吧？每次都按错，哎，进入限制区了，小心有个惊叹号了。等下被发现，我就直接被打成蜂窝了。这里感觉应该我等下也是要开战了，呦，小心一点，不好看呢、欸，不好进入啊，因为感觉一进去就，哎，格林有人在叫，有人在叫了，先出来好了。昨天看到姐姐跟你的女人在一起，第五届的姐姐啊，不是我这个姐姐啊，好吧，王八蛋，好了，很混乱，我可以直接爆他吗？引爆他，让他们造成纷乱，然后就开始分散注意力，因为毕竟要进去里面三个点呢、欸，没那么容易吧。好吧，我们再找一下路好了。这边有空路，哎，这边有那个围墙比较低哦，哎，可以爬进去哦。好吧，我们从这边进去好了。定期服用迷幻剂。好，从这边爬，攀爬，哎，可以爬，太好了。小小潜入一下，我们从边边潜入。我现在进入了，慢慢来。哎，因为旁边前面就是那个嘞，就是第一个那个终端机的。哎，可那边有一个人顾着，哎，这可以爬上去吗？哎，爬上去也不能干嘛？要这样子吗？我直接冲过去把它打掉好了，这样应该比较快。用爆炸又引起大家注意，好吧？前进，直接跑过去，跑啊！他还没发现我，他发现我已经来不及了。OK， clear 了。我们先把这个关掉，关掉第一个终端机，这样再应该就可以反得回到我们的取得权。OK， 第一个关掉了，被发现了。天哪，好死不死也被发现了，来吧，打吧，一场硬仗开始啊，我们只能打了。我觉得每次遇到这种打架的都很弱呢，我觉得看门狗的打架好难哦。重新装弹，忘记装弹，小心呢、欸，好多红外线哦。天哪，那红外线被瞄到我应该就被打爆了吧，撞一下子弹。在那么远呢，在那么远我打得到吗？打不到吧。我先把附近的兵打一打，瞄瞄看，试试看，先瞄好，射射，好像打到了，可是好像没有什么作用，痛哦！现在整个视窗都是血了，再这样下去我应该会死翘翘。先把这个打掉，这附近的打掉，中，爆头了 ，yes， 好吧，我们先撤移一下好了，先躲一下 ，cover 的移平移过去，小心了 ，OK。我觉得看门狗玩的还蛮烂的好啦，如果大家就是射击就比较强，就多多包涵啦，好不好？我们稍稍瞄瞄瞄瞄，毕竟我是骇客嘛，我又不是枪手，对不对 ？OK， 还有一个，这个把它瞄掉，中中中！哦呦，他打到我了，哎，瘫痪了，瘫痪了。OK， 还有吗？啊，没什么人嘞。哎，前面还有，右前方还有那个红外线的，在那边哦，我怎么老是瞄不到？再试一次。OK， 都会跳掉哎、欸，奇怪了。他前面有资源，我们先打一下好了。先努力打，先努力打，打偷打，有吗？有打到吗？好像没有，打到一点点而已。我就先去关前面那个好了，小心小心。现在我们要关第二个了，可是现在还有人，先打一打，把这些人都打掉。OK， 爆头了，继续前往。躲在这个水泥砖旁边会不会很危险？能躲的范围太小了，打继续打，能打几个是几个。OK， 中中，哎呦，这个有星星的呢，可是它比较强哦。哎，我们都忘记升点，先把这边打掉了。现在处境太危险了。还有吗？前面还有一个。OK， 中了中了中了，应该没了，是不是？那个狙击手嘞，狙击手不见了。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出来啊！以备不时之需，我们先把它打掉。你出来，你出来。OK， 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，爆头了。好了，我们赶快去关吧。三十几公尺，还蛮近的，在前面而已。
OK， 我们准备要关掉第二个了，这样子取得授权就已经一半在我们手上啦。使用 CTOS， 害死人的 CTOS。OK， 第二个关掉了，剩下最后一个在那边。OK， 慢慢切入。哎呦，还有，前面还有，前面还有，小心。哎呦，左边也有哎，先躲起来，躲在车子后面。小心打，先把这个打掉。OK， 又在叫增援，又在叫增援了，烦呢。OK， 惨了，又有人来了，是不是？这个你就是你啦，叫增援，赶快把游戏结束不是很好啊？要被打多久啊？侵入好久哦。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，来了两三个，打，这样子生命就没了。你看人生无常，可以做什么？不行哎，干扰通讯的，做干扰通讯要干嘛？算了 ，OK。直接打一打比较快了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十倍，打不到，啊、中 ，OK， 所有的都清光了，是不是 ？OK， 把东西捡一捡，钱啊，什么子弹都捡一捡，这里这一个，第三个是不是？第三个我们把它解锁了 ，CTOS 到手了 ，OK， 好了，我们关闭三个，然后呢？门已打开，解开 CTOS 塔的限制。哦呦，还有人，还有人，有吗？要去上面。哦，那边好冷呢，先躲起来 ，cover 一下。来了，哦，两个人哦，起来，起来就射杀你，起来，还不起来呢？哦，会跑呢，中，杀死了，杀死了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。又在连二丢炸弹，他丢炸弹，快打快打，直接跑过去了。不然等下爆炸我们就死翘翘了。我可不想死啊！我们已经入侵到这里了，到达左边吗？出去外面了。哎，是这里吗？哎，是在外面吗？先跑出去啊！我们先跑出去。是要打开那个地方是不是？哎，没有哎，他在里面哎。啊，我现在进不去了，糟糕。所以我还要再爬进来一次就对了，就连回，刚没注意看。其实有时候我们玩这个太紧急，就没办法很注意去说啊，地图是在里面还是外面，那就在那边乱跑乱跑，想说啊，赶快打完就好了。结果呢，啊，误了大事了啦，好吧。OK， 陷入限制的区域了。哎，那边还有个兵呢，我们先进去好了。是这个门吗？先进来。哦，还有这边还有一个，这边还有一个，先解开最后一个塔，终端机了。把它解开 ，OK， 解锁了是不是？然后呢，杀光凡斯罗伊帮众或逃走。哦呦，先打先打，我们要冲吗？冲去开车吗？然后逃走吗 ？OK， 哦，感觉车子都来了，他们车子都来了，先把门关起来好了。现在人太多了，先把这边打掉。OK， 爆头。哦，好痛好痛好痛，在哪里在哪里？哦，先躲起来，太厉害了。哇塞！先让我的血回复一下了，太危险了，是在我右上方吗？没看到人啊！哦，来，再骗，哦，后面了，小心，先把他打掉 ，OK， 杀死了，就应该先逃走了啦，好不好？不然这样太危险了，怎么打得赢啊？直接跑这边，我们开这台车走，快点！奇怪，门口不是有人吗？他们都堵在那边呢，我们开门，快点！赶快开门，赶快跑走！不要跟他们硬尬，快点钻小缝。还好我们开到一台还不错的车，哈，操控性能算好的。赶快逃跑，直线加速逃走，不用杀光了啦，我们直接跑，当个操鼠啦，好吧？人多势众哎，好不好？我们又没有人，只有我们自己一个人，跟一台手机还有一把枪，所以小心啊，先逃走为妙，生命为重。OK， 逃走了，这么简单就逃脱了？那之前玩那个捷运的时候怎么那么难逃 ？OK。所以现在呢，我们要继续打给艾拉拉嘛，克拉拉不是艾拉拉，这样应该没问题了。我们连线了，你可以一窥罗西佛利蒙的面纱了，终于啦，是不是？谢谢你为了我做这些，你真的办到了，克拉拉好棒！我对冒险可是毫无抵抗力的，所以事情搞定了吗？才正要开始啦，我还要进去里面找答案。哦，天哪！水妹妹被关在那里面，是不是？一旦找到答案呢？我要查清楚谁是始作俑者，跟丽娜死有关的每一个人，我要他们付出代价。
艾登真的是很扛得起责任，好吧？我们待会见了，是不是？所以我们待会应该就是要先回去那个坟墓那边了，对不对？第二章有备无患，我们今天就先玩到这边了。下一集我们就坟墓与克拉拉见面了，大家拜拜。